今天给包装行业客户打样，2毫米碳钢方管焊接。焊接形式有拼焊、内绞焊、包绞焊。首先进行点焊固定，然后开始焊接。先是拼焊，然后内绞焊，最后是包绞焊。来吧，展示！焊接效果美美哒，预祝大家周末愉快！喜欢就请点赞双击666吧。